陆尊混凝土自动上料搅拌车，驾驶者用操作控制铲斗将沙子、水泥装入滚筒内，再装入骨料，在上料时能够对石子、沙子精准计量。该产品装有液压电子秤，能够准确控制配料比。自动定量上水，使混凝土配比更标准，搅拌更均匀。将搅拌车驱至施工现场，利用操纵杆通过270度回转搅拌筒，可在车辆四周1.2米至1.6米的高度位置倾倒混凝土。本产品容量为4方，每小时搅拌16方，提高了工程效率，缩短了工作时间。利用搅拌车自动冲洗功能，对搅拌车罐体进行彻底冲洗，确保罐内无残留。定期使用自动加注润滑油功能，对车辆进行日常维护。